有了水，再甜的梦想也可能实现。这是西瓜号专用水车，它满载着来自黄河的灌溉用水，为西瓜的生长提供保障。在这里，灌溉就像是一场接力，到站之后，水车里的水被分给每一位瓜农，再由他们送达给地里的每一株瓜苗。浇水之后的土地会被立刻蒙上一层地膜，减少蒸发。长期缺水的历史曾让这片荒滩无人问津，如今黄河水一来，荒滩积攒的财富立刻兑现。超长的日照时间，悬殊的昼夜温差，加上地理丰富的硒钾元素，都是西瓜的最爱。七月，西沙瓜铺满大地，人们终于相信，宁夏的夏天也可以甜美多汁。